不知道该怎么称呼安娜的男朋友啊？我的中国名字叫包家荣。我想起一件事，我们先生渴望能够在和谈过程中得到金井武夫身边军统的帮助。不过，我们好像没有把这个情报透露给你吧？对，你说的一点都没错。而这一切，应该感谢沈耀庭沈站长了，是他找到了我。而有关于曾先生所有的一切，也都是沈站长告诉我的。包先生果然睿智。包先生是毛站长的爱将，可是曾某与毛站长存在一些误会，包先生为何愿意舍弃前嫌，帮助在下呢？因为我没有其他选择。现如今毛站长已经仙逝，能让我重新回归党国的只有一个人，那就是曾先生您。好，只要包先生能助我和谈成功，我是不会忘记有功之臣的。只要我能做到，我一定全力以赴。好，来，我们共饮此杯。曾平这个卖国贼，明明在进行一桩见不得人的卖国勾当，却能说得如此理直气壮，毫无羞愧之色。我觉得你只说对了一半。他现在的所作所为，都是受人控制的，没有重庆方面的指使，借他10个胆子，他也不敢说出和谈2个字。不过我认为安娜小姐也只说对了一半。我不否认重庆有一些败类，但自领袖以下，绝大多数都和你们共产党一样，有着坚决抗日之心。谁是坚持抗日的，谁又是卖国求荣？你能分辨得出来吗？只要我能做到，我一定会全力以赴。如果这个人是你的上级，是你的老师呢？我知道你指的是毛森，而且我还知道，你差一点就死在他的手里。这件事，我替他向你道歉。我只是希望你能尽早解开这个心结。我知道了，放心吧。我还有些事情要去办，先告辞了。带上他去见沈瑶亭。明白。请进。哟，是您呐！先生有什么事儿，提前打个招呼不就行了？省得还劳烦兄弟你亲自跑一趟。给你们送钱的大成被人杀了。哦，以后你们的经费由我直接送到这儿，这是下个月的钱，先生让我提前给你拿过来。哦，那辛苦兄弟了啊！
大佐，宜昌方面的战况大致如此，军部决定1个月之内结束战斗。大佐，藤原少佐，属下还没有找到冈崎圭佑的踪迹。大佐，属下愿意帮助藤原少佐寻找冈崎圭佑。你们与冈崎圭佑共事多年，你们了解他，他更了解你们。我看你们很难找到他。属下有一个办法，可以直接见到冈崎圭佑。什么办法？让他参与和谈。既然曾平说冈崎是他非常信赖的人，那么冈崎参与和谈并无不妥。只要能见到他，我定能伺机干掉他。藤原少佐，这个方法绝对不行。冈崎圭佑固然是我们情报刺客必须要除掉的敌人，可现在最重要的事情是和谈。冈崎圭佑窃取了多少重要情报，恐怕连他自己都说不清楚。他这样堂而皇之的潜伏在我们内部多年，这是我们情报刺客的耻辱。想想长谷川君，真为他感到遗憾呐。所以大佐，此人必须除掉。大佐，不要再争了，让我想一想。喂，曾先生，金井先生，明天是否可以进行下一次的和谈？明天可以和谈。那我有一个请求，我希望这次的和谈能让贵方的吴安娜小姐、徐乃娇小姐以及冈崎先生共同出席。哦，金井先生这次为什么要吴安娜小姐、徐乃娇小姐和冈崎先生都出席谈判呢？吴小姐、徐小姐以及冈崎先生是曾先生最信赖的手下，我都能相信。难道曾先生还有什么顾忌吗？顾忌？我没有什么顾忌啊，只不过金井先生，吴小姐和冈崎先生可以出席谈判，只是徐乃娇小姐另有任务啊，她已经回到重庆了。好，届时我也会带上3位我可以信赖的手下。好，不过地点要由我来选择。那好，那就依了曾先生。再会。再会。奇怪，他为什么要安娜和冈崎一起出席和谈呢？难道金井武夫是想趁这次和谈除掉冈崎圭佑？老王，你看他。金井武夫暂时还不会这么做。咱们把谈判的地点定在强华兴业公司。金井武夫不了解大楼里的情况，不敢轻举妄动。这一次谈判，我们的宗旨就是谈崩，让金井武夫。澳门新葡京娱乐城11446.com 线上最刺激的 PG 游戏麻将胡了2，赏金女王寻宝黄金城，招财猫赏杠杠的暴富机会多多，赶紧加入澳门新。以为和重庆方面的谈判彻底结束。明白。安娜，你把这些情况告诉包家柔吧。好。我认为，我们应该对冈崎圭佑一事进行一番严密的策划。明天你们的任务是协助我和谈，任何与和谈不相关的事情一概不要做。曾平把和谈的地点选择在强华兴业公司，这就说明他已经看破了我们的想法。如果这个时候下手，那就等于是自取其辱。
那穆氏兄妹怎么办？还有必要让他们继续留在这儿吗？一个刚妻归幼，我们养了那么久，也就不差穆氏兄妹这几口粮食了。看来，这个贾增平没有被我们吓退，他还在和金井武夫玩着这个骗局。他们玩他们的，我们做我们的。我担心这个贾增平就快玩不下去了，他到时候一定会借和谈无法达成一致的这个借口全身而退。难道我们真的就眼睁睁地看着这场所谓的和谈就此破裂？这只是一个骗局而已。只要金井武夫和曾平不离开香港，我们就有能力改变这一切。但是我们找不到真的曾平，难道真的要通过金井武夫？不行，如果那样，谈与不谈，我们都没有主动权了。你让老李试着联系一下重庆的朋友。好。金井先生，欢迎。吴小姐好。曾先生正在会议室等待诸位，请。好。吴小姐，这是你落下的耳环，我来帮你戴上吧。不用麻烦了。我得提醒吴小姐，一定要多加小心。耳环丢了是小，若是耳朵丢了，就不漂亮了。谢谢藤原先生提醒。大佐，刚妻归幼，我不应该再称呼你刚妻归幼了吧？大佐，其实名字就是一个符号，没有其他的意义。就像我们今天谈的同计划一样，我们可以叫张计划、英计划。你在我身边潜伏了这么久，几次清查都被你躲过去了，甚至你让我误杀了长谷川治。同为情报人员，我很佩服你。您实在是过奖了。其实我在您身边这么多年，的确跟您学习到了不少的东西。如果有一天战争结束了的话，我真的愿意以一个学生的身份，再次到您的面前，聆听您的教导。如果和谈能够成功，日中战争会结束，我欢迎您随时造访。好的，请。上次我与曾先生相谈的内容，经与军部协商后，我在备忘录上小有修改，经曾先生过目。如果没有太大的问题，今天就将是签订和平约定的最好时机。金井先生，和您的这份相比，我这一份对于备忘录的内容修改更有利于我们和谈的具体事宜，并且有着建设性的作用，还请金井先生过目。
曾先生，这与我们先前谈好的事宜太大相径庭了。满洲国的事情一直不是我们和谈的难点所在，为什么抓住满洲国的事情不放？是何道理？金井先生，请您先冷静冷静。和谈这样的事情，并非你我之间的个人事情，我们只是传话筒，代表着各自政府高层的意见。我这一份对于备忘录的内容修改意见，正是代表了重庆政府方面。如果你能够确定，能够接受这个条件，今天正是签订和谈约定的好日子。哼，贵方的条件，我方根本无法接受。重庆国民政府出尔反尔，满洲国重归中国政府，由中国政府提供军事保护、工业及经济合作、人才交换等等等等，都有利于你方。而帝国在满洲国所剩的，只有居民居住、生活、工作、经商这些无关痛痒的权利。战争还在继续，你们就开始打起满洲国的主意，我看你们根本就没有和谈的诚意。曾先生，对于和谈，我想双方都有诚意，不然不会浪费如此大的精力，在香港耗费如此长的时间。对此，我相信曾先生也会有自己的见解。曾先生的一切解释，只能让来之不易的和谈彻底破灭。那么听金井先生话的意思，是有意将战争进行下去了。那么请您不要忘了，毕竟现在大半个中国还在我们自己手上。如果想要我们答应你们所提出的条件，那就先有本事带兵打到重庆城下再说吧。好啊，等帝国的军队杀进重庆的时候，我看你们还有什么资本坐在这儿谈判。如果不能答应我方提出的内容条件，那在下实在是无能为力。那我们就继续将战争进行下去吧。金井先生，我曾某非常敬佩您的诚意，我个人也很希望日中两国能够罢兵修好，但这毕竟是上峰的意思，在下实在难以违抗。我会将贵方的内容提交给军部，但是就目前的情况来看，这和谈已经没有继续下去的必要了。待军部讨论后，再看其结果吧。好，那么我就等待着金井先生的这个结果。如果和谈还有继续下去的可能，我会派冈崎先生作为你我的联络人。告辞。请。韦景军，韦景军，你们两个向来关系最好，我想听听，你打算怎么对付这个敌国间谍呀？如果这场战争继续的话，那我们只能在战场上相见了。韦景军说的有道理，不过我想说的是，如今处处是战场，冈崎圭佑，请一定多多保重。多谢少佐的关心，在这儿我也提醒您，多多保重。我会的。冈崎圭佑，你还欠我一针吐真机。木村平太，如果我们今天这样算账的话，你欠了中国人多少条人命？死在我手上的中国人不计其数，你也会是这其中的一个。
早晚有一天，有一个中国人一定会亲手了结你。我等着。共产党提出苛刻条件，和谈结束，金井武夫信以为真。然76号汉奸尚在，机密恐信，共产党恐有暴露之危险。我明白了。先生，怎么了？我们被吴安娜给耍了，他是共产党，派了个假金井武夫跟我谈判。我们大风大浪都经过了，居然在阴沟里翻了船。刚奇，包家荣也是共产党。他只不过是我党的一个好战分子，他根本不是真心投靠我，而且他在日本人那儿已经被发现了。先生怎么知道的这么详细？这个包家荣实在是太年轻了，他一直轻信重庆的主战派，他用沈耀庭的联络密码直接给重庆发报，结果直接找到张秘书长那里去了。那现在怎么办？和谈还谈吗？谈，不但要谈，而且要马上完成。张秘书长会派李主任和罗主任协助咱们进行和谈。只不过，在和谈之前，这个包家荣、吴安娜还有那个假金井武夫，他们必须死。让阿祥去办吗？不，这种事让日本人去办。大佐，通计划彻底失败，这是我的责任。诸军免不了也会受到军部的责问。我会向军部提交一份报告，来承担主要责任。韦景军，大佐，你把同计划的相关材料整理一下，除了必须存档的，其余的全部销毁。嗨。木村在。藤原在。抓住冈崎贵右。嗨。怎么样，穆主任？重庆方面我已经联系到了罗主任。罗主任，罗怀生。
先生，怎么了？慌慌张张的。门外有2个不速之客，一男一女。男的说是您的老朋友，叫穆西良。穆西良？请他们进来。是。哎呀，曾平兄，别来无恙啊！西凉兄看来气色不错，看来还是上海的水养人呐。哎，奶娇，给2位倒茶。啊，这是小妹。哦，欢迎欢迎，来，2位请坐。啊，请啊。啊，曾平兄，没想到上海一别，我们也有4、5年没有见面了吧？是啊，想当年你我也是同朝为官，现如今却是各为其主了。罢了，今天我们不谈国事，只论私交。哎，曾平兄此言差矣，我们都是党国的人，岂能分彼此呢？曾平兄乃是有志之士，又是一直心系天下，如今在重庆身居要职，你怎么能置之事外呢？这好，请。不知西凉兄有何指教啊？实不相瞒，鄙人是受金井先生委托而来。前一阵的时候呢，因为共产党的捣乱，你和金井先生一直没能见上面，也没有进行真正的和谈。西凉兄对和谈之事很感兴趣啊。哎呀，这毕竟牵扯到我党国4万万同胞的命运呢。汪主席对这件事情也是非常的关心，希望和谈能够顺利进行，实现四海无战事的理想。西凉兄，你不应该拿出汪精卫来说话。蒋委员长已经申明过了。澳门新葡京娱乐城11446.com 线上最刺激的 PG 游戏《麻将胡了》2，赏金女王寻宝黄金城招财猫赏，将汪精卫开除出国民党。哎呀，曾平兄，话虽如此，但是我们毕竟还是党国的人嘛，所以在下衷心希望曾平兄和谈成功，为党国立下这不世之功。如有需要我们兄妹的地方，我们愿意效犬马之劳。先生，有2位客商拜访。哎呀，你看我这脑子，我忘了今天还约谈了生意上的事。2位请稍坐，我去便回。请便。替我照顾好2位。2位请喝茶。好。哎呀，曾平，李主任、罗主任，2位远道而来，有失远迎，恕罪。不必客套，坐吧。曾平啊，你可是太不小心了，怎么会让共产党把你耍上一道呢？是我失职啊，请2位责罚。现在还谈不上责罚，最重要的是马上进行真正的和谈。属下明白。你楼上是不是有外人？我正要向您老汇报，76号的人在楼上。不过您放心，我已经把他们安顿好了，咱们的谈话绝对安全。穆西良，什么事
也瞒不过你二位的眼睛。张秘书长在上海也是有朋友的。那张秘书长的意思，这次和日本人的谈判中，还要带上南京政府吗？棋要分一步一步走，高手下棋，走完第一步，是不会让你猜到第二步的。在接下来的谈判中，我们权且可以带上南京政府。明白。这次谈判，我们不便出面，不过会有人陪着你的。好，告辞。请。请。徐小姐，这边请。请。魏景大尉。穆先生。魏景先生，久违了。徐小姐，您这是？我要去见一下金井先生。哦，请。我那是共产党。是。那冈崎圭佑也是共产党？冈崎圭佑不是，他的本名叫包家荣，是毛森的余孽。自打毛森死后，他就成了一个孤子。一方面和共产党合作，另一方面联系重庆军统，为的就是破坏我们的和谈。不过人算不如天算，他终究只是个被利用的命。这是共产党在香港联络站的地址。曾先生希望在真正和谈之前，我们能排除一切阻挠因素。好，我们坐下来谈。金井先生，看来大佐的计划还没有完全失败。我们的行动要快，在警察到来之前，要悄无声息把这些人全部解决掉，除了冈崎圭佑，一个活口都不要留。你们负责警戒。是。冲佐，我这样安排，你还满意吗？既然你是指挥员，何必要问我？行动。
怎么了？刚才跳下来，脚扭了。夏如，你带着安娜先走，我养护你们。你们先走吧。听命令。夏如，你负责保护好安娜，风声过后我们再联系。安娜，你知道在哪能找到我？快，来，快点，注意安全。 天良，你这是干什么？曾平直接找到了金井武夫，并且说。